OK， 那接下来呢就是衣服的部分啦。那衣服的部分呢，我这次真的是在很多不同的这个平台购买，像有 Shein、Uniqlo， 还有 Shopee、Ezbuy， 对，这几个平台购买。那首先我们就先从实体店面的开始好了，就是 Uniqlo 的部分。好，就是这里一带。那首先呢就是一个非常基本的一个白色的 T 恤，然后我买的尺寸呢是 L size。对，因为我觉得 Uniqlo 他们家的一些版型呢会稍微比较偏小一点点，像我本身呢是比较肉肉型的呢，我就会通常会买比较稍微大一点的这个尺寸。然后这个白色 T 恤呢其实就是非常基本百搭的一个这个版型。然后这个材质的部分呢也是挺好的，就是它的这个白色呢不是那种会透肤的那种白色，因为像有些白的它其实做的挺薄的，所以就是会比较容易透到里面的这个肤色这样子。所以它这个呢它的布料呢是做的挺厚实的，你可以搭配牛仔裤啊、裙子、吊带衣服啊什么都可以，然后就是非常适合任何季节都能穿的一个单品。然后再来呢还有一个就是这个丹宁牛仔外套。那这个外套呢它其实摸起来呢它不是那种有些丹宁的布料了摸起来会硬邦邦的，它这个摸起来呢非常非常柔软。那其实我一直以来呢都在陆陆续续的寻找一件非常好看版型好看又很舒服的一个这个丹宁外套。丹宁外套在外面的一些品牌啊或者是实体店感觉好像很难找，然后后来呢就真的在 Uniqlo 被我找到了。那这个呢我买的尺寸呢是 L size， 然后就是想要穿一点比较 oversize 的一个感觉。那它的版型呢是稍微有一点点偏短的，那对于我来说呢是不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因为我觉得偏短呢也是挺好看的，就是会让你有一个设计跟造型感这样子。好，接下来呢就是在 Zalora 上面购买的两件这个衬衫。那同样呢我也是买了这个比较基本款的这个衬衫。那首先呢就是一件白色的这个长袖的衬衫。好，然后这个呢就是一个非常oversize 的一个白色的衬衫。然后白色衬衫呢跟白色 T 恤呢我觉得应该是几乎每一个女孩在衣柜里面都应该不能缺少的这个单品。那白色衬衫呢我觉得它的搭配性也很高，你可以搭配牛仔裤啊、短裤、裙子，然后什么都可以。那这个H&M 这一件呢这个我是在 Zalora 上面买的，但是在 Zalora 上面呢你也可以买到 H&M 他们家的单品。那这个我买的 size 呢是 M size， 就是中号，但是它的中号呢已经看起来非常的大件了。那摸起来呢它的质感呢也是好的，它不是那种很柔软的那种布料，但是也没有到说非常的硬挺。那它的白色呢同样也是不是很透肤的感觉，就是还有一定的厚实度。然后再来呢这边有一个非常大的这个口袋，那我个人是觉得它的这个版型呢是那种boyfriend oversize 的那种感觉，我个人是还蛮喜欢的，因为我在找这种版型呢找了非常非常久。那我也同样呢买了一件这个蓝色的衬衫，因为我觉得除了白色呢其实蓝色呢也是非常好非常容易搭配的。好，所以这个呢是一件蓝色的衬衫。那这个牌子呢是叫Trendy OL， 我不确定是不是这样子念啦，但是它的牌子呢是这样子。那这个 size 呢我买的是38号，应该是属于中码吧，对，应该是属于 M size， 一点点 oversize 的感觉，但是没有这么的夸张。那它的布料摸起来呢也是挺柔软的，然后它的这个布料呢也是没有说很透肤的那个布料，就是它的厚薄度呢算是我觉得算是 OK 啦，就是在这种炎热的夏天呢跟天气穿呢我觉得应该算是蛮舒服的。好，接下来呢这个应该是我在 Ezbuy 上面购买的一些衬衫。这个我是在 Shopee 上面购买的，然后当时呢它的价格我看也是挺便宜的，
然后它的那个买家的评语呢也是蛮不错，然后很多呢都说可以直接拿来当一个那个外层的一个罩衫这样子。那以尺寸来说呢，它其实就只有一个尺寸，就是一个 one size， 所以我当时其实也是挺担心的，就是说怕买了之后呢是不能穿的。但是以我目前看呢，我觉得它的版型是属于比较偏大的，对，比较偏宽松的，我觉得应该是穿得下吧。那它的这个布料呢就真的是比较偏薄，所以是比较容易透肤的那一种，所以如果你要单穿的话呢，其实里面最好穿一件小背心啊，或者是裸色的内衣这样子。接下来呢就应该是真的是在 Easy Buy 买的一些 T-shirt， 对，然后我最近呢也是挺也是有一点点开始迷恋一些有字母啊跟图案的一些 T-shirt。那我买的这一个呢是它的质感摸起来还不错耶。好，它的这个 T 恤呢是长这样子。那以尺寸来说呢，我选的是 XL， 因为我想要有一点点那个 oversize 的感觉。然后当时我看到它的这个字母呢，就感觉特别有意义这样子，所以我就直接就下单买了。然后价钱也没有很贵，它的这个布料呢，目前为止摸起来呢是挺舒服的，然后它的这个白色呢稍微一点点会透肤，但是我觉得应该不是很大的问题吧。对，版型来说我觉得算 OK 啦，对，就是有点 oversize 的感觉，可能袖子这边呢就会稍微比较偏紧，因为我的手臂呢真的是非常非常的肉，所以我不确定耶，对，应该是穿得下吧。好，然后呢就是一件T-shirt， 也是 Easy Buy 的，但是这件呢这件我是拿 L size， 然后它的这个版型呢就是这样子，这个感觉好像质感会稍微比较差一点点，跟刚刚那件比起来。然后它的白色呢也是有点不一样的白哦，不确定你们看得到颜色的差别吗？你看这个真的是很白的那种白，但是这个呢感觉就是白色带一点灰色调，就是感觉有点脏脏的。然后透肤方面呢也是会有一点点透肤，对，我觉得白色就是比较在意的地方，就是会不会透肤色吧。还有这件衬衫，这个是我在 Shopee 上面购买的。那我必须坦白说，其实我很少在 Shopee 上面买衣服，我通常在 Shopee 买保养品啊、彩妆品啊、一些生活小物会比较多，衣服方面呢坦白说就真的会比较偏少。所以当时我看到这一件的时候呢，其实我是挺喜欢的，因为它的这个衬衫呢是挺淑女、挺韩系、挺女人味的那一种。但是以尺寸来说呢，我真的当时纠结了很久，然后还联络了卖家能不能给一些意见这样子。然后后来就我直接选了就是 L， 对，就是 L size 的这个尺寸。好，这个开哦，对，这个纸皮。然后这一件呢它是长这样子的，它就是一件白色的这个雪纺衬衫。然后我当时看它的那个照片的图案呢，是它这边前面呢是打一个这个领结这样子。然后我当时是以为说它是那个带呢是分开另外再绑上去的，然后原来现在这样子看呢，它是连接了这个领口的部分，这个领子的部分，所以你穿的时候我觉得应该是但是它的这个做工，它的这个材质有一点做的不是很好，它的这个金属的这个扣呢感觉有一点点做歪了，就是缝歪一边，所以这一点有一点小可惜啦。不然的话呢，它的这个质感摸起来是挺舒服的。以手臂的部分，袖子这边呢，我觉得以这样子的宽度，我觉得应该
我的手臂应该是穿得下了。对，好，再来呢，同样应该也是在 Shopee 上面购买的，是一件应该是一件罩衫吧。然后这款罩衫呢，它其实有分很多颜色，然后我当时看到就直接想说青色看起来很特别，所以就直接买青色了。一个我想象中的有一点点落差耶，它的这个布料的部分呢，我原本以为是那种好像衬衫的那种布料，但是它这个竟然是这种很薄的这种雪纺的这种材质，感觉有一点点小失望。但是呢，它的雪纺呢，目前摸起来呢是挺 soft 挺柔软的，就是不是那种穿了会硬邦邦或者是很刺皮肤的那种雪纺。然后它的袖子呢其实没有到长袖，我觉得应该是大概五分袖这样子吧，对，就不是全长的。然后这个袖子的宽度呢，我觉得以我的手臂应该是穿得下，对，应该是穿得下吧。对，我觉得就是拿来当一个夏天的一个罩衫呢，感觉应该是挺不错的。再来呢，同样也是在 Easy Buy 上面买的一些 T 恤。好，所以这一件呢是，同样也是一个白 T。哦，它这个质感摸起来也是蛮，哦，这件好看耶。好，那我买的这个 T 恤呢是这样子的一个图案，黑色字母的这种图案，我觉得就是很简约。然后，但是它的材质摸起来呢，感觉不是那种 T 恤的那种材质，我也说不上来是什么，但是摸起来算是挺柔软的，挺舒服。那这个白色呢，一点点透肤，没有到很严重。然后它的那个领口的部分呢，是做这种设计跟材质的，就是有点纹路的这个感觉。好，再来呢，就是一些有条纹、有设计的这个 T 恤。然后其实这个条纹的这个 T 恤呢，坦白说我很少穿这种横条纹的这种 T 恤，因为我觉得主要就是在视觉上呢，它会让你看起来更加的宽、更加的胖。然后如果你穿不好的话呢，就真的是整个会向横发展这样子。但是我看了这两件之后呢，我真的是被它的那个颜色啊跟设计有点被烧到，所以我就想说 OK， 那买来试看看吧。对，毕竟它的价格没有到很贵，如果穿不了或者是不好看的话呢，应该不会这么心痛吧。哦，这个是一个这样子的这个 T 恤，然后它是绿色条纹的，然后它的底色呢是做这种奶白色。目前为止我觉得质感摸起来还挺舒服的。然后我选的 size 呢是 L size， 有一点点偏薄，但是不到透肤这么严重。那目前看呢是觉得 OK， 但是我个人会比较担心袖子的部分。对，袖子的部分呢，如果它比较偏窄的话呢，就就真的是有一点点，对，有点失望吧。但是目前为止呢，以它的版型跟颜色来说，我个人是觉得蛮好看，蛮 OK 的。哦，这件质感摸起来也算啊。哦，我的天哪，它这个怎么变成短版了？它这个怎么变成短版的设计？天哪，跟我在图片看的很不一样好吗？你看它的这个图片看起来是长版的，但是那其实这一件呢，我是冒着那个风险去买的，因为其实这一件呢是没有任何的买家评语，就是没有人买过这一件。那我个人比较很少穿短版的，因为就是有肚子嘛，然后穿短版也不好看。但是整体来说呢，它的这个造型是蛮可爱的啦。
对，我不确定我真的穿得下嘛，因为它真的是短版耶。然后除非就是我穿一些比较高腰的裤子啊，或者是裙子。然后颜色呢，它是这种比较，同样是这种米白色的底色，然后是黑色条纹的。接下来呢，就是 Shein。那 Shein 呢，也是在这一次的这个服饰 haul 里面呢，我买最多的这个平台。好，那首先第一件呢，是一个黑色的 oversize 的 T-shirt。好，这一件呢，它是我买的是 M size。哦。M 感觉也很大件耶，但是其实就正好是我要的那种 size 啊，就是我想要那种比较 oversize 的那种感觉。但是这一件呢，它的布料呢跟刚刚这一件呢 Easy Buy 这一件呢也是摸起来呢是相同的布料，它不是 cotton 不是棉，但是就是摸不出是什么样的 material， 它摸起来是那种有点滑滑的那种感觉。是我当初会买这一件，主要就是被它的那个图案的那个字给吸引到，就是很美国休闲风的 American style 的那种感觉。好，第二件呢，这一件好像是一个，我没记错的话是一个套装吧，一件是一个套装，对。然后它主要就是一件 T 恤，还有就是一个半身裙。好，然后它的这件蛮大件的，然后我是拿 L size。 然后其实当初会买这个这一套的时候呢，主要也是给这个 T 恤的图案给吸引到，因为我觉得非常好看，很有艺术的感觉。然后它的这个 T 恤的布呢是比较偏薄的，然后这一件呢它当时是在做特价，所以我觉得就是也不要就是有太多的怨言。这个布料呢摸起来呢就是比较舒服的那种，就跟刚刚这一件滑滑的这个呢就有差别。它的裙子呢其实是比较偏薄的那一种，像我现在拿在手上呢，你可以看得出它是很薄而且会透肤色的那种，所以如果我觉得在穿的时候呢可能就要穿一个安全裤这样子。然后它的这个裤头的部分呢是做松紧的部分，所以我觉得应该是任何尺寸腰围都可以吧。我觉得 L size 应该对我来说是 OK。 然后它的这个扣子呢是这种假的这种塑料扣，所以就是我觉得这是一个造型感啦。然后它是没有口袋的，对，它是没有口袋，所以我觉得你可以跟这件 T 恤搭配，或者是你分开搭配其他的上衣呢都 OK。 接下来呢是一件黑色的衣服，然后这一件呢是这件是一条长裤，对，是一条这样子很普通的这个通勤的这个黑色长裤。那质感摸起来呢是挺柔软挺舒服的。那这个裤头的部分呢，它前面就是有两个纽扣，有拉链，然后拉链呢是这样子往下拉，然后后面的部分呢它是做这种松紧带的。那这个尺寸呢我是拿 L size。 那它的这个布料呢虽然是黑色，但是我觉得还 OK 啦，不会到很透肤，但是如果你拿在阳那个灯的下面呢，可以看得出它是比较偏薄的。好，再来呢是也是 Daisy 他们家的，但是这个很特别，是它的那个袋子呢放 Daisyless。 我买的这一件呢是一个条纹的这个针织的上衣，然后它的颜色呢我是觉得挺特别的，所以我当时直接下单买。这一件呢比刚刚那件 Easy Buy 的好很多，它的这个针织的这个布料呢可以摸得出是比较厚的那种布料，然后它的这个版型呢长度啊版型呢也比刚刚 Easy Buy 那件呢稍微比较偏长，所以我觉得如果你穿的时候你要稍微塞一点点进你的裤子啊裙子呢是 OK 的。然后它这一件呢是可以有一点点这种 stretchable 的这种针织吧，然后我觉得应该是我买什么尺寸啊，我买的是 L，
对，所以 L size 的话，我觉得我应该是 OK 吧，应该穿得下。然后是一条这个MOTF 的这件衣服，还是下半身，我也忘了。哦，这个是我买的一件那个牛仔的那个半身裙。哦，这个质感摸起来很舒服哎。好，然后我买的是这种，就是比较稍微直筒一点的这个半身裙。那前面的部分呢，有一个开叉的这个设计，所以你可以稍微露一点点小腿啊，就是比较有点小性感这样子。那后面呢，就是一样有两个口袋。那它的这个丹宁布呢，摸起来是那种比较柔软的丹宁，就不是那种很硬挺的那种。那种我觉得穿在身上应该穿久了应该也会不舒服吧。那这个目前为止这样摸呢，是感觉很舒服的。再来呢，也是这个Daisyless 这个牌子，然后这一件呢，应该是一个裤子吧。哦 ，OK， 那这个裤子呢，它是有一点点这个雪纺，丝绸雪纺的这个材质。然后当时我看到这一件呢，其实原本没有想要入手的，但是他在做特价，然后我看那个照片的模特儿穿呢，感觉很漂亮，很休闲的感觉，所以我就直接买。然后尺寸方面，我选的是 L size， 就是比较偏大一点点，虽然它是这个松紧的这个腰这个裤头的设计。那整体摸起来呢是挺舒服的，因为它的布料是有点丝绸的感觉。好，接下来呢是一件深色的这个单品。哦，这件是我买的一件吊带裤，对，它就是长这样子。那颜色方面呢，在镜头看呢，感觉它是比较亮的这个蓝色，但实际肉眼看呢，它是比较偏深蓝色的。那这个尺寸呢，其实我买了之后有一点后悔，因为我买的这个 size 呢是 XL， 然后我觉得我当时应该直接买 L 就好吧，因为现在这样子看呢，感觉好像有点偏大件。这边有这个两条带子，然后就是你可以直接这样子绑，你可以绑在前面，就是根据我在那个照片上面看那个模特穿的时候呢，它就是直接把带子绑在前面，然后这边呢就是有两条这个吊带的部分，所以你里面呢可以直接穿一件白色的 T 恤啊，或者是穿一件白色的衬衫，然后就会非常好看。那它的这个布料呢是比较偏薄一点的这种雪纺材质，然后摸起来呢是挺舒服挺柔软的。这个长度感觉好像很长耶，因为我在那个照片上面看的那个模特穿呢，它的长度好像没有这么长。它的带子呢是可以调整的，就是你可以调整那个长度，所以我觉得这一件呢，虽然版型跟那个尺寸买的有点偏大，但是目前为止这样子看呢，感觉是还不错的。再来呢，也是一个黑色深色的单品吧。哦，这件好像是哦，这条是那个吊带的黑色裙子。然后我当时看到这件的时候呢，其实我也是做了很多功课，然后犹豫了很久，然后也看了很多其他买家的这个评语，然后最后呢才决定买的那个尺寸。那个 size 呢，我买的是我买的同样也是 L size， 它是一条这种怎么说半。就是它是一件洋装，但是它的那个长度呢是大概到，应该是到膝盖以下吧。它的旁边呢两边有做口袋，我觉得这个设计很好耶，因为我个人也是蛮喜欢有口袋的这种衣服。它里面是没有做内衬的，但是我觉得应该也不是很大的问题，因为它的那个黑色呢不是很透肤的那种，然后再来呢它的厚度跟薄度没有到很薄的那种，所以其实基本上呢是不太看到里面的这个情况。然后后面呢它是做一个拉链的设计，
然后上面这边是有点松紧的这个设计。那它的吊带呢也是一样可以调整长度的，然后整个版型呢跟材质，哎，这件感觉不错哎，我目前为止呢还挺满意这一件的，应该说是最满意的应该是这一件吧。接下来呢是一件 T 恤，然后这一件呢我买的 size 呢是这件我买 M size 就是中码，然后我当时其实也是被它的图案它的那个字给吸引到，我觉得很有意义，很特别这样子。那它的颜色呢是有一点点属于这种灰蓝色的颜色吧，然后它的版型呢是比较偏 oversize 的这种感觉，所以幸好我没有拿到 L 这么大，不然就真的是太大了。我觉得 M 对我来说这一件应该是 OK 吧，我觉得摸起来呢是挺舒服挺柔软的。好，最后一件呢就是一个裤子吧，对，然后这一个是也是 Daisy 他们家的哦，这件是一件那个米白色的长裤，它的那个触感呢摸起来是有点那种丝绸的感觉，就是还挺柔软挺顺滑的。然后呢这个版型这个 size 呢我买的是 L size， 然后它的这个长度我觉得比较算正常的长度吧应该。好，那首先第一件呢我们先来一个比较就是基本款的，那我现在身上穿的这件呢就是 Uniqlo 的那件白 T， 那牛仔裙呢是 Shein 他们家的。那这条裙子呢不论是它的长度啊或者是它的那个版型呢我个人都非常非常喜欢，然后我觉得就是牛仔单品呢就是一件非常容易搭配很休闲，然后也是经典不会退流行的一件单品。然后这双 Nike 的鞋子呢我个人也是非常非常喜欢，所以我觉得这样子呢一个非常 casual 的一个造型呢就完成了。好，然后第二件呢是一个非常经典的黑白配色，然后同样呢我是搭了这个 Uniqlo 的白 T 恤，那外面这条裙子呢就是那个Shein 的那个黑色的吊带裙。那这条裙子呢因为我买的尺寸呢是比较大一点点的，所以呢我个人觉得它的那个版型呢做得非常好看，然后也比较就是贴合我的身材啦。这个造型呢你可以去平时跟姐妹出门啊或者是跟男朋友约会呢都可以。然后下面呢我就是搭配了他们家的那个白色的凉鞋，然后它的这个版型呢是比较 A 字型的，但是呢它没有说就是 A 的太过的宽，就是会旁边比较跑出来这样子。然后我觉得它的那个垂坠度呢我个人也是蛮喜欢的。好，那这条黑色裙子另外一个比较休闲的搭配法呢就是外面呢可以搭一件这种罩衫，那这件呢是在 Shopee 上面买的，然后我当时看到它的时候呢我就想到说，诶，它虽然看起来很薄可能不适合单穿，但是我觉得就是可以拿来当做一个就是outer wear 就是一个罩衫这样子，然后同样呢也是非常经典的这个黑白的配色。那这件罩衫呢它是蛮薄的，所以我觉得其实也蛮适合在夏天的时候穿，然后你到一些比较冷的一些商场啊或者是有冷气的地方呢你也不用怕说诶会这样子单穿的话呢会很冷，然后我觉得这样子的这个厚度呢算是刚刚好的。好，接下来呢就是一些衬衫跟 T 恤类的部分。那首先呢是这件我在 Zalora 上面购买的这件蓝色的衬衫，那坦白说蓝色的衬衫呢我其实衣柜里面是还有，只是这种比较就是素面的这种蓝色呢我是没有的，因为我衣柜有的那些呢都是比较有设计啊一些条纹的一些设计。然后我觉得衬衫呢也是一件非常
基本跟百搭的一件单品，就是我觉得每一个女生跟每个人的衣柜里面至少要有一两件的。那蓝色这一件呢，其实我个人是还蛮喜欢的。然后我下面呢就是搭配了 Shein 这件牛仔裙，然后就是搭配 Nike 的球鞋，我觉得这样子呢也是一个非常休闲的一个夏季的一个造型。那其实我不是很会就是特别的塞衣服啊，或者是去做什么造型之类的，然后我也是一边看小红书一边在学习。然后前面呢你就不想要这么的就是看起来比较紧的话呢，你就可以稍微把这个衣角呢露一点点出来，就是有一个蛮 casual 蛮休闲的一个造型。然后这件衬衫呢，我目前为止觉得它的那个厚度呢算是刚刚好，然后版型呢也是蛮 OK 的。好，接下来这件呢，这件白衬衫呢是 H&M 他们家的。那坦白说这件呢，我个人也是非常喜欢非常满意。我记得我当时在寻找一件很 oversize 的一件白色衬衫，然后终于呢在 H&M 被我找到了这一件，触感跟感觉呢算是蛮好的。然后它的这个厚薄度呢我觉得也是 OK， 没有到很透皮肤的那种。对，所以它就是穿起来呢感觉是还蛮舒服的。然后我通常在搭配白衬衫的时候呢，我有时候我会故意把后面的部分呢给放出来，因为我觉得这样子呢比较可以去修饰一下屁股的部分，因为我的屁股其实蛮大的。好，再来这一件上衣呢是在 Shopee 上面买的。坦白说我现在这样子穿在身上呢，我个人没有很喜欢。第一点呢是我觉得它的这个袖子的部分呢，尽管我选了 XL， 对 XL 比较大的尺寸呢，它这边还是蛮紧的，就是蛮包手臂的。就是如果你的手臂像我一样这么粗的话呢，即使你拿了 XL 呢，它的这个部分呢还是会蛮偏紧的。然后再来第二点呢，是我觉得它的这个领子的部分呢有一点点奇怪。我不知道是因为它中间这个就是车歪了还是怎样，但是我把它这个两条带套进去之后呢，上面这个部分呢就比较难去调整，然后就是看起来整体呢就是有点怪怪的感觉呀。这件我个人没有很喜欢。好，再来呢是一些 T 恤的部分。那首先这一件呢是Shein， 就是那件Daisy 他们家的 T 恤。那这件 T 恤呢，它的版型呢是同样也是比较 oversize 的，然后它的这个布料呢其实是蛮薄，然后蛮柔软的，所以我觉得在夏天或者是天气热的时候穿呢，应该是蛮适合的。那通常这种 oversize 的 T 恤呢，我会把那个袖子呢给折起来，这样子我觉得就是会比较修饰那个手臂的部分。然后这个腰的部分呢，你可以就是直接把它全部塞进去，就是做一个比较简单比较 casual 的一个look 这样子，或者是你可以这样子绑一个结在旁边。好，再来这件呢同样也是一件 oversize 的 T 恤，但是这件呢坦白说我虽然很喜欢它的那个图案跟造型跟颜色，但是在那个材质方面呢我就觉得有一点点小小的失望，因为它的材质呢不是那种cotton 的材质，就不是纯棉的。好，接下来这件呢同样也是这种 oversize 的 T 恤，然后这件是白色的。那以它的布料材质来说呢，跟刚刚黑色那一件呢也是一样，它不是这种纯棉的，就是摸起来也是这种花花的感觉。但是它的这个图案呢坦白说我个人非常喜欢，就是很有那种有点美式风格的那种 style 这样子。好，再来这一件呢它的版型呢就没有刚刚那两件这么的大，这么的 oversize，
这一件它的版型呢就稍微比较贴身一点点，然后袖子的部分呢我没有折起来，是因为我觉得它的长度呢算是刚刚好的，然后就不是到很宽大的那一种。然后这一件呢，坦白说我个人是非常喜欢，因为无论是它的这个图案的设计啊，到它的那个布料的材质呢，我都非常喜欢。它的布料的材质呢就跟刚刚的两件比起来呢就差很远。这一件呢我觉得它是有一点点那个棉的部分，棉的成分在里面的，它摸起来呢就是有点 cotton 的那种感觉。好，那这一件呢它的版型呢同样也是比较贴身比较 fit 的那一种，然后它的这个版型呢是这样子，也是垂下来直筒的，但是这一件呢它的袖子呢就稍微比较偏长一点点，所以我觉得我应该是可以稍微折个一两段。然后这一件呢它的那个布料的材质呢摸起来是算 OK 的，就是有一点点那个棉的那个成分在里面，它就不是那种滑滑的那种感觉。然后它的这个字母的这个造型呢，坦白说我也是蛮喜欢的。好，接下来这一件呢我觉得这一件是我自己算是活该啦，因为我这一件呢拿了太大号了，就是我觉得如果我拿 L 的话呢可能会刚刚好，但是这一件呢我却拿到 XL， 对，就这么大，这么贪心，所以它穿起来呢整体呢是比较属于有一点宽松的。然后再来重点是它的那个裤子的长度，这一件真的是没有办法，这一件我很喜欢，但是它的长度呢就是你看我现在是没有穿鞋子的时候呢它已经是拖地的，我觉得就算穿鞋的话呢它还是一样会拖地，所以我觉得这一件呢我应该是不会拿去退啦，但是我会可能会拿去修改一下那个长度。然后再来呢虽然它是XL 就是比较偏大件一点，但是前面这个部分呢我就是绑了那个两条的 ribbon 之后呢其实它还是算 OK 的，就是它不是松到那种会一直往下掉，然后它后面的部分呢是这种松紧带的，但是它整体的那个造型呢我还是非常喜欢的。然后因为它就是这样子有两个这个肩带，然后你可以这样子搭配一件白 T， 然后做一个比较俏皮比较可爱的一个造型，然后它旁边呢一样有口袋。那我觉得如果你不想要有那个肩带的部分呢你就可以把它给放下来，然后你可以这样子放在外面，或者是你可以把它塞进裤子里面呢，然后它就会变得一个比较正式的一件裤子，这样子就是比较 formal 的感觉。好，接下来这一套呢上衣的部分呢就是这样子一个横条纹的一个设计，然后下半身的部分呢我就是搭配了这一件Daisy 他们家的黑色长裤。那其实长裤的部分呢我前阵子呢一直在疯狂的寻找，就是想要那种比较 oversize 比较宽版的那种长裤，然后后来呢我就看中了 Daisy 这一件。那坦白说呢以这个 size 的部分呢我是拿 L size， 因为我觉得韩版的衣服呢韩系品牌的衣服感觉版型上面呢通常比较偏小，现在我这样子穿是觉得刚刚好，因为毕竟它是比较高腰的这个设计，但是我觉得如果我拿 XL 的话呢可能就会稍微比较有一点点这个空间这样子，然后它的那个宽版的设计呢应该会更加的明显。但是如果穿这件去吃东西的话呢坐下来吃东西的话可能就会稍微比较显肚子一点点。那裤子的部分呢坦白说我是很喜欢，那就是在尺寸方面呢就稍微比较挣扎一点点，因为它的纽扣的部分呢也没有办法进行修改，所以我觉得我应该会尝试穿几次先看看如何，那如果真的是不行的话呢可能我会再回去回购买最大的尺寸就是 XL。 好，
好，那 Uniqlo 这件丹宁外套呢，我也在这边顺便的穿起来给你们看一下。然后这件外套呢，坦白说，我个人非常非常喜欢，不论是它的这个丹宁的蓝色的颜色，到它的那个长度，然后到它的这个版型呢，我觉得都做得刚刚好。我觉得丹宁的这种单品呢，真的是非常经典，永远不会退流行。然后任何的搭配呢，其实都可以。好，接下来这件条纹上衣呢，坦白说，我个人是觉得，其实我觉得是 OK 啦，就是拿在手上的时候呢，其实看起来就是很不好看，然后觉得应该不适合，但是穿在身上之后呢，我觉得它的，首先我们先说它的长度好了。那我在官网看到它的那个照片的时候呢，我感觉它是应该比较偏长一点点，但是我收到的时候呢，它就是这样子比较偏短版。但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就是它的这个袖子的部分呢，我觉得就是太紧太憋了，然后就是跟它整体的这个比较宽松的这个版型呢很不符合。我觉得如果袖子的部分呢，它是做那种比较有点松一点，比较宽一点点的话呢，我觉得应该会很好看，这一件我应该会很喜欢。但是现在因为它的袖子呢，你看非常的显肉显手臂，然后再加上它是条纹的设计，所以这一件呢，坦白说我没有很喜欢。好，再来这一套呢，是在 Shein 上面那个叫 Daisy 的牌子，然后它是这样子一件组的。那首先我们来先说它的 T 恤的部分呢，虽然它的这个图案很好看，然后版型也是比较偏宽松的，但是它的这个布料呢实在是太薄了，薄到我让我觉得有一点点感觉好像我是在穿那种纸衣服，听起来很不吉利，但是它的那个厚薄度真的是太夸张了，这个太薄了。如果它的材质再厚一点点的话呢，我觉得这一件我会非常喜欢。那裙子的部分呢，坦白说我觉得是 OK 啦，就是它里面呢是没有那种内衬的，所以如果你很怕比较偏薄会走光的话呢，你可以在里面自己多穿一件安全裤之类的。那它的纽扣的部分就是比较塑料感，但是如果你远远看的话呢，其实应该是不是很明显。那这一件呢，我觉得它的那个单品呢是可以分开搭配的，那如果你搭配在一起的话呢，就是这样子，也是一个非常休闲的一个 casual 的一个夏季造型。好，顺便给你们分享一下这件绿色的这个防晒罩衫的那个材质呢，是这种就是有点类似雪纺的这种材质，但是它穿起来呢还是非常的舒服的。好，最后这一套呢是这样子的一个搭配法。那上衣的部分呢，它是这种针织的T 恤，然后同样呢是这种就是横条纹的设计。那颜色方面呢，它的底色是白色，然后条纹的部分呢，它就是做这种橄榄绿的颜色。然后再来呢，裤子的部分呢，它是这种有点像是香槟肤色的这种颜色。那材质的部分呢，它是比较偏那种丝滑的那种材质，就是摸起来是滑滑顺顺的。那版型的部分呢，它是稍微比较有一点点偏宽松的这个设计，然后整体这样子呢，我个人是觉得还蛮好看的。因为其实这两件单品呢，我是分开买，然后我当时看到他们的时候呢，我第一个这个想法就是，这个上衣的这个颜色呢，应该可以搭配这条裤子，所以我就两件一起买了。啊，我已经好久没有做这么大型的开箱跟购物分享了，所以我觉得做时尚博主呢，真的是非常非常不容易。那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为止，希望你们喜欢。那喜欢这个视频的话呢，请记得帮我按一个喜欢，然后请记得订阅我的频道。那一样想要知道我的日常生活状态呢，可以去追踪我的 Instagram， 在这边。OK， 那我们就下一次见咯，拜拜。